印章我们在整形的一些枝条如果不是很粗呢，那么乳腺大概在3到5个月就可以将这个乳腺然后把它全部把它取掉，不然在这个生长期呢，这个乳腺很容易陷入其中。所以在这个生长期呢，我们取乳腺呢还是要取得较勤快，不然这个生长期的话，这个乳腺呢很容易陷入其中。一旦陷入其中的话，那么轻一点呢一些呢也会把这个枝条然后搞得这个伤痕累累，那么持久的话都不能使枝条愈合，就重一点的枝条呢也容易产生这个枝条的一个退枝的一个情况。对于这个印章整形的一些枝条粗细时间的长短呢，那么全网呢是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。那么有的朋友说2-3年的印章枝条在慢慢整形定枝，这时候的枝条呢，印章的枝条呢是相当的脆，那么你在拿弯的同时呢，那么也不注意的话，就整颗枝条的话就被你整报废了。至于我是如何对付印章整枝这一块的呢，要不就是枝条刚布置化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进行这个枝条的一个定型，那么这个时候的枝条呢，它长短的话刚好整枝定型出来以后再长出这个抓枝呢，也能形成这个枝条的一个抓枝的一个效果。至于一些不整枝定型的素材呢，那么就是枝条长到一定的粗度呢，那么这边呢我们就直接将它吃剪刀。最后呢，今天的这个视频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